哇，你们看，这是一间巴黎度假风的单位，而且还自带泳池的嘞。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甜妹卖房。今天我带你们看一间位于新山坡地区，就是我们的 Town Area 的单层楼 Bungalow。这里去到 CIQ， 它只需要 2.2 公里的距离哦，所以这个地理位置是十分之好，所以我也不用多讲啦。OK， 好，这样我直接去带你们看这个单位。这个单位哦，它的设计风格全部都很特别，而且还有泳池哦。OK， 所以我们一进来的时候，我们就看到这里其实是已经做好 auto gate 了啦。然后刚才我有讲嘛，它是单层的，所以它的下面这一整个部分来讲的话，其实都是我们的侧方。这里你前后绑的话，绑到三到四辆车都不是问题来的啦。越过车房过后，我们就来到这个上面的部分啦。这样上面的左边这个部分哦，其实它还有一个空地这样子的概念啦。因为讲真来讲，这间单位它很大，它的 land size 大概是9800 square feet， 它的 build up 大概6000 square feet 左右。这个设计的话，本身是已经建好大概13年左右了的啦。OK， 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边是有一片空地的，这里的话这个屋主他有做一些香蕉树，所以你们爱好种植的话，其实你在这边把它打造成一个小小的花园也可以的。其实当我一踏进来这个单位的时候，我第一个想法就是这间单位很适合那一种，就是可能你们有做 event space 啊，或者是可能拿来做 Airbnb 啊，像这间单位你们可能可以考虑入手，因为它整体的风格是比较度假风格的 style 的啦。OK， 好，这样的话我们现在就来到我们的客厅的部分。你看啊，它客厅的设计是不是整个度假屋这样子的感觉啊？而且这整个客厅哦很大哦，它的 TV console 是放在我们客厅的左手边啊。不过它有一个小小缺点，因为这个客厅很大嘛，然后它这个 TV 的东西已经做好了的，所以如果你们想要放更大电视机的话，还是怎样的话，可以把这个东西拿掉咯。这个就是它客厅的部分，所以我们先往我们的左边看看啊。然后这个单位它一共是有三加一个房间，三加一个厕所。然后我们先来看的就是我们三加一的房间，因为这个屋主他没有住这间屋子啦，所以杂物有一点点多。这个是一个加一的小房啦，通常可以拿来做成 helper's room， 然后里面这边还有一个小小的厕所这样子咯。OK， 好，这样我们再出来外面这一个区域的话，你可以看到这边哦，其实很够的空间，给你放一个大型的沙发 ，U 型的沙发都绝对不是问题啊。然后这里也有放一个圆桌这样子啦。所以如果你们是买来投资，然后做 Airbnb 的话，其实这些风格的家具都可以保留在这里哦。这样其实整个感觉就很好了的，你们只需要做一些额外的 deco 啊，这样子。其实这间单位哦，它整体全部东西都很新啊。只是它的东西放了有一点久，它就会有一点旧这样子的啦。OK， 好，这样子的话，我们现在就来到了我们厨房的部分哦。你可以看到它是有做好一个 U 型的 kitchen cabinet 这样的概念啦。然后这里是一个中岛这样子咯。然后它也巧妙的避开了我们华人在意的水火虫问题。它把那个灶炉坐在这边，然后油烟机坐在这边，然后它的洗碗盆就坐在这边。你可以看到，其实全部东西都还很新的，只是放了有一点久而已啦。OK， 所以阿文啊这些啊，全部它都是以 built in 的方式做进去的咯。OK， 好，将越过厨房旁边的话，其实这里还有一个小门的。这个小门的话有什么用途嘞？你看啊，它这里哦其实是直通我们的车房的。如果平时啊你们买菜回来呀、啊，比如说我们买菜会递水是吗？这样你就从车房那边，然后从这边拿那些菜上来，你就不用从你的正门口那边上来咯。所以这个是一个小小的设计这样。好嘞，这样我们看过了厨房，然后看过了另去厨房后面的那一个通道过后，这样我们再往内看啊，其实它这里还有一个很漂亮的房间。这个房间哦，它是直接我们的泳池的 view 的。OK， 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一个屋主他已经把一张床放在这里啊，所以这个空间十分的够啊。你看这边放了一个床吗？这边还有整大片的空间可以拿来设计，看你要做什么东西都好。而且啊，你看啊，它这边是做推拉门的，
所以如果讲你可能要把办公区设在你的房间的话，其实这边放一个桌子，你看到的就是我们泳池还有后面的一些森林的 view 啦，虽然不懂以后那边会开发成什么啦。 OK， 好，所以这个就是它的主人房的部分。再来我们来到厕所的方面。 OK，做厕所来讲的话，你看我刚才都讲嘛，这些东西其实真的还很新，而且这边还是有一个玻璃窗这样子的啦，在 bathtub 这边采光很好哦，所以你在这边泡澡的时候哦，整个感觉是很舒服的。OK， 然后它这边也做好干湿分离这样子的概念啦，所以淋浴的这一边它也做好一个玻璃咯。 OK， 然后这个屋主他也很花心思，把所有的厕所的刀都是上造完的，而且还是用不一样花纹的哦，你看。 OK， 好，然后厕所旁边我们一定少不了的就是我们的 walk in wardrobe 嘛，来出也是做好好给你好啊，然后这边也是有一个全身镜啦，但你一定要 touch up 啦，你进来因为这个屋子放有一点久了哈。 OK， 所以你这个空间天天拿来拍 OOTD 都可以啊。 OK， 好，这样我们先去外面看看。OK， 这样刚才我们看过主人房嘛，我们来到外面，外面这一边泳池的左右其实它是有一个 wooden deck 的，所以如果你们这边可能你买来要自己做 holiday home 啊，要做 BBQ 啊，什么都好，这样左右的这个空间就可以拿来做 event space 哦，可能放一些桌子椅子在这边做 BBQ 都好。其实它后面这一边是好彩还没开发啦，所以你会看到其实它就是整片草地这样啦，也不会讲因为它在 down area 所以很潮，其实是还好的，我在这里也听不到 有什么嘈杂声这样子啦，反而听到比较多的是鸟叫声啦。 OK， 所以你看到它的泳池哦，是一个 T 字形这样子的概念哦。这样我们看过了泳池这一部分嘛，我们再绕去这一间单位的另外一边。 OK， 所以从泳池那边进来了过后，我们这一边其实是还有一个房间的，因为它是三房的单位来的嘛。这个房间的话屋主就没有放任何床还是什么啦，可是他做好给你的是 wardrobe冷气，这些全部都是有的。一样，这个房间的空间也不小啦。你放下你的床在那个方向过后，这边你还可以放你的梳妆台啊，或者是办公桌啊，这些等等都可以咯。OK， 然后衣橱也是做好给你的啦，在这一边。OK， 房间的话，其实它还有一个厕所的，就是 link with 我们外面可以给 guest 用的厕所啦，它是通用的。然后这边过来就是我们的客厅的范围了啦。OK， 所以这一边就有一个另的厕所了。在我们的泳池的另外一边，刚才我们看了嘛，泳池的前方一边是主人房，像这一个来讲的话，其实你也是可以来当主人房的，只是这个房间就比刚才我第一个带你们看的那个房间小一点点这样啦。 OK， 不过空间来讲其实也是很足够了的。如果你们是买来做民宿的话，这样这边好好的 deco 一下 touch up 一下，其实是一个很有看点的单位来的哦。 OK， 然后一样这个房间也是有 bathtub 的，然后这些也是附到上网给你啦，而且我讲真的还真的没有用过，你看还包着盒子的是没有用过的哦。OK， 今天带大家看的这间单位，它的售价是马币350万，然后它十分之适合那种可能你在找着 holiday home， 或者是可能讲你是做一些 event space operator， 再不然可能你是需要一个很大的空间来经营你的小生意了，这样的话其实这一个你可以考虑入手。如果你想约我来线下看这间单位，或者是你在找着新山任何其他单位，再不然你本身有任何新山的产业想要委托出租与出售的话，都欢迎随时联系我。我是 Sandra， 我们下期见。